九点了，可以开始了。各位全权大的大家好，济世群生照三千，无私可达天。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灾消解除大道尊，修身化世立功勋。八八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德者群生得光辉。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曹开妙玄。应生下凡失天然，中途有份，继往开来万八春，白杨逢运到现存，青红运盈盈，阳光普照道德扬，万般咸雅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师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。慧文真经说因由，有缘名师会相求。开泰白杨运，佛经说破朦胧云。善智愚止离苦轮，二六十首一，五气朝元一季杯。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。丈六金身照世间，是醒即人醒世归依安，心明善男女，今闻悟透莫迟疑，受师点化托。诚能法经奉佛名，一切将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正视明天下通。古今谁无错？过悟但改入善科，科成过后苦海淘。士农及公谷，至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今闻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消灾解厄离苦障。蒙受中。定真祥，相信心念清明，心真果灵，万病却灭不缠。因心有驱邪不畏是安，入乾云科立根。诵此活佛经，不畏双增长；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康。诵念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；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他生逃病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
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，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。诵此经，共上神多，确保耳却除邪魔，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应不经，应说经典，功德无量，无边。老幼安康，延寿延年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。啊，网络不顺了，弹出去了。为什么这么多障碍啊？哎呀，重新连了。那些年呢？以正是名天下通，古今谁无错，过误但改入善科，科成过后苦海淘，是农及公谷，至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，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
颠，万病解却灭不缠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，福禄前缘亨利贞，诵此佛佛经，福慧双增长，诵此佛佛经，子孙得安康，诵念佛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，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念，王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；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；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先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园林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却除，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，福无边，老幼安康，寿延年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，十叩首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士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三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广陶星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正开悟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三前对合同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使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老栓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
傲视灵童查得清，三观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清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警领三十六元将，五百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清点弘法显神通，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化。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时刻一刻三叩三叩，四叩五叩，六叩七叩，八叩九叩，十叩熟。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陈雷安。愿将上诵经功德，回向于冯静丁前贤，回向于冯静丁谭助前贤。很长寿的谭助，民国40年代初期的寿历，佛堂好像可以。大主，愿逢静丁前贤，愿逢静丁前贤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。回归老母怀抱，回归老母怀抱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莲开遍见持尊容，莲开遍见持尊容，即得不退无上道，即得不退无上道。上道，在随菩萨下阎浮，在随菩萨下阎浮，菩萨
南无当来下生如来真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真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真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真佛。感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大德，或许今天导读到这边，感谢各位，大家晚安。各位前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感谢各位前贤今晚诵经回向，感恩。感恩前贤慈悲，感恩各位前贤和副领任晚安。大家晚安。感恩了点传师慈悲，感恩。各位领袖、各位领袖、各位副领袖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前贤们晚安。